今天呢，是啊，这个相声没错。我们2个人呢，去你的吧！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嗯，我好容易逗回哏，你在这给我搅和，不，你会什么你就逗哏呢？会的多了。逗哏演员，要么说得好，要么唱得好，要么长得丑。哎你站哪样？唱得好，你会唱什么？京剧呀、哦，我唱京剧。对呀，没有用啊。现在朋友们爱听歌不爱听戏。谁说的？我只也骑在忙当拔剑战士。虽然他们在鼓掌，但是他们好像真的不喜欢啊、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1人1方，治根治本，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丢手绢，丢手绢，轻轻地放在小朋友的后边，大家不要告诉他，快点快点抓住他。丢手绢，丢手绢，轻轻地放在小朋友的后边，大家不要告诉他，快点快点抓住他，快点快点抓住他。来，手绢拿自己玩去去。哪玩去我？费你劲，挺脸往那一站，我给大家要京剧唱个歌。对呀、那用你唱吗？人家有戏歌，什么戏歌啊？说唱脸谱。蓝脸的窦尔敦大威猛，红脸的关公战场上。这个我也会。你会有用吗？怎么了你不够 international 啊！哎，什么？ international 就国际化，你说国际化不完了吗？你不够国际化，你这辈子当不了屎蛋儿。哎，当不了什么？屎蛋儿，那我当个粪球也行啊。你当粪球干嘛？当屎蛋儿干嘛呀？明星英文石油泼屎蛋儿，还石油泼屎蛋儿，你有文化这个人。 Superstar。哎，yes it is，就是这个。这你想想，咱以后咱是要冲出亚洲，走向世界啊咱到国外演出，是下面坐500个老外哦咱往台上一站，蓝脸的窦尔敦，下面站起一位，窦尔敦是干什么的？哎，我怎么解释？这没法解释。我说窦尔敦是个经纪人。哎你什么叫经纪人呢？这有经纪人什么事儿啊？就没法说。哎，是没法说了。你要想 international，蓝脸就不能是窦尔敦了，那得谁呀？阿凡达。哎呀，阿凡达。哎，这怎么唱啊？蓝脸的阿凡达不骑马。等会儿呢？他怎么不骑马呢？你傻呀，他骑鸟啊，带个数据线，那鸟一插，像飞扬的感觉。就这个。